须承认我爱你们，但是你们可不可以不要每一次都一直出一些怪声音给我，好不好？刚刚的乐手老师们真的很棒，我们给他们掌声。对，其实我唱歌唱这么久，然后出了这么多张专辑，终于有一首歌是属于我们的歌，属于我和你们的歌。这个歌很特别，就是我一直希望可以有一些歌曲，当然我的歌你们唱的都很熟，然后都会跟着我一起唱和，可是这首歌不太一样，是因为它的意义，它出现的意义就是在你们，所以我要唱这首《你和我的时光》，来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